好，转换一个话题来看到，防生物变成了伤人利器。台中市有一所国中有学生上课把玩防狼喷雾器，结果不小心按下了开关，造成了喷雾剂喷洒出来，顿时呢教室内是烟雾弥漫，造成了8名学生出现了头晕、咳嗽还有呼吸急促的症状，被紧急送医。 防身用的防狼喷雾不小心喷到脸上，就会出现这样的结果。被喷到的人眼睛刺痛到无法站立，而类似的情境就发生在台中市这所国中。一名7年级男生在课堂上把玩防狼喷雾剂，结果他一不小心按下开关，高压的防狼喷雾剂瞬间喷出，弥漫在教室内，顿时惊叫声四起。 在周围的1男7女，总共8个人出现头晕、咳嗽的症状。有一位女学生带了一瓶防狼喷雾到学校，因为这个男生他并不晓得这一罐是防狼喷雾，他就好奇按了一下，但是瞬间就空气就弥漫了这个喷雾的一个味道。学生被紧急送医，幸好经过治疗，症状都已经缓解。医师表示。 防狼喷雾剂的主要成分是辣椒素，会刺激人体黏膜，出现眼睛刺痛、头晕、咳嗽、肠道不适等症状。如果不小心沾到，要立刻用大量清水冲洗，消毒过水，或者是说你有生理食盐水更好。 去做大量的一个冲洗，我们在那边就是做适当的除污，其实1、2个小时之后，这些症状就自己消失了。校方表示，虽然没有禁止学生携带防狼喷雾，但非必要不能拿出来玩。结果因为学生一时好奇把玩。 意外引发课堂上的骚动。华莱讯黄楚萧月台中报道。